各位，又是我阿 N 同阿 Lam 啊。今日我哋继续介绍任剑辉嘅生平事迹。今日主要系讲任剑辉嘅独唱曲目，同埋佢同其他花旦合唱嘅曲目同出过嘅唱片。任剑辉出过嘅独唱曲目包括有：一、金线缘；二、世金娇；三、孤雁在还巢；四、海角红流恨；五、情泪浸袈裟；六、有情活把鸳鸯撞；七、一枝红艳露迎香；八、牡丹亭之西流惊梦。任剑辉同其他花旦出过嘅兔蝶粤曲包括有：一、钗头凤与李宝莹合唱；二、无双传与李宝莹合唱；三、琵琶记与崔妙芝合唱；四、荣归会李仙与冼剑丽合唱；五、胭脂巷口故人来与冼剑丽合唱；与红线女合唱歌曲有：一、家；二、秋；三、游龙戏凤；四、情文丝线；五、红娘递简；六、银河抱月归；七、红拂女私奔。任剑辉与梁素琴合唱歌曲有：一、白杨红泪；二、剑胆琴心；三、汉苑杜鹃啼。任剑辉同其他名伶合唱嘅歌曲包括有：一、高平关取笈与梁醒波合唱；二、卖白榄与欧阳剑合唱；三、影红霞与李宝莹合唱；四、飘与罗丽娟合唱；五、碧蓉探监与秦小妮合唱；六、好女两头门与上海妹合唱；七、重婚节妇与凤凰女合唱；八、恩爱夫妻与小飞鸿合唱；九、海角红楼与小燕飞合唱；十、款摆红绫带与小燕飞合唱；十一、红衣赠几娘与银剑影合唱；十二、雅士采梅香与梁卓卿合唱。各位，由于任剑辉所拍过嘅电影戏曲片数量繁多，我哋唔可以一次尽讲，否则条片会好长。今日我哋就首先介绍佢由1951年至1957年所拍过嘅粤语戏曲片，而1958年之后嘅戏曲片，我哋将会喺下一集介绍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，任剑辉嘅著名粤语戏曲片有：一、情困舞官安1951年；二、帝苑春心化杜鹃1951年；三、多情孟丽君1951年；四、神妻雾嫂1952年；五、孟丽君与风流天子1955年；六、一枝红艳露迎香1955年；七、桂枝告状1956年；八、春灯雨线1956年；九、多情燕子归1956年；十、蝶影红梨记1956年；十一、洛神1957年；十二、钗头凤1957年；十三、香罗重1957年；十四、唐伯虎点秋香1957年。好，今日我哋介绍任剑辉嘅生平就介绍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将会继续介绍佢喺1958年之后所拍过嘅粤语戏曲片。请大家留意收睇，同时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同时记住揿埋个铃铃。咁当我哋每次有新片出嘅时候， YouTube 都会自动出通知俾你哋，咁大家就唔会错过任何一条片啦。拜拜。